客家。哎，我想講你啊，其實我嚟買飯。哎，你係客家人啊？我咩係客家人誒？哦，你爸爸講到以後哦。哎，什麼啊？時常嚟買飯，係送本人還是要帶轉一起家用嘅？哦，一個是要送人的，一束是我要帶回家布置的。哎，不知道該送什麼花才好呢？我朋友生日啊，本期乜嘅花較好啊？哦，你係要送本色禮，還是要送本色帽誒？什麼誒？哦，係咪你朋友啊？嗯，還好啦。送本唔朋友嘅花，送呀玫瑰花最好咧。哦，玫瑰花啊？係啊。嗯。因為呀玫瑰花係最浪漫又情調嘅，哎呦。哎，所以你這樣子用女人的心態來看這個，哎，應該很準哦，哈，她應該很開心，對不對？嗯。哎，也好，哎，紅紅的哦，哦，哎，野薑花。哦，冇錯冇錯，這就係三江花，又按到九江花，這是客家人最喜歡的一種花哦。哦，三江花啊，哎，一看到這個三江花，我就想到以前啊，我家婆啊，她就會親手做那個三江花粽的啊，哦。懂香啊，而且不油膩啊，懂好食誒。哎，冇錯冇錯，一隻三江花種嘅啊，係在女灣新竹嘅女灣啊，當有名嘅特色小食咯。哎呦，哦，你不要再說了，再說我肚子好餓，我好想打電話給我家婆，趕快叫她做這個三江花粽嘅呀。我買一把轉去標準貨卡地度嘛，因為一發標準貨卡地度哦，貴婦嘅就會動香哦。哦，哎，好，那不然你就是三江花也幫我包一束，好不好？那這個玫瑰花也要哦。好，這個我想這樣子弄一弄，女朋友應該會很開心吧？會啦哈。好，那就好。哎，唔過我呀三江花本唔帶轉去，唔可攞去包裝嘅冇啊？啊，唔會啊，哎呦，不會啦，我只會叫我外婆啦，我不會自己包啦。好，那你要幫我包漂亮一點哦。好啦，冇問題。什麼啊？哎，所以你看看，那唔講客家話，你就沒有辦法追到朋友啦，哎，就落伍啦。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，花，九江花，九江花，粽嘅，色禮嘅，什麼嘅，也給客家話講到以後哦，也給客家話講到以後哦。